从开设频道到现在，我们从很多不同的角度切入，讨论过关于迪士尼电影的各种特质，也因为这些不同的特质呢，才能让我们在每一次重新看迪士尼电影的时候，发现更多之前没有注意到的惊喜，也让我们在不同的人生阶段从这些电影里面得到不同的体悟，建立起不一样的人生观。比起总是向往着主角们的 happily ever after， 而试着当善良的人，害怕被逐出群体，变成边缘人，不被邀请去派对，从各种悬崖或者是阳台上面摔下来，被狼狗啃食，在紫禁城上面爆炸，被刺死，这些让我们害怕的结局呢，才是促使我们去遵循社会期待的主要原因。那这些让我们害怕被视为异类，过着黑暗又负面的人生的家伙们，就是我们本次影片的主角。迪士尼的反派们。Well, well. 在充满各种 2D 手绘公主的迪士尼文艺复兴时期，谁是反派呢？对观众而言是很简单，一眼就可以分辨出来的。那每一位反派呢，都是站在主角的对立面，也就是那些善良、纯真、高颜值、唱歌还很好听的公主们。那反派们就一定要是一脸狡诈、愤世嫉俗的外貌，配上狂妄自大的个性，让人不去害怕跟讨厌都很难。那在这个时期的反派们呢，存在的唯一目的就是用各种极端不同的特质去衬托出这个主角群的美好。反派越讨人厌，主角就越惹人怜爱。而那故事走到结尾，当然就是以各种方式去终结反派，让观众觉得很过瘾。虽然我们看完反派的下场之后呢，通常都会很开心，觉得他们罪有应得，却也会因为主角们的个性一成不变，还有同样老套的幸福快乐结局而感到无聊乏味。我想起来早期的迪士尼电影里面呢，总觉得大部分的角色创意好像都投注在这个反派的身上比较多哦。因此相对于这个特色扁平的主角，各种多样化的反派角色反而让我们更印象深刻。那随着时间的沉淀呢，开始觉得他们越来越有趣，而产生不一样的喜爱。先说我自己也是比较喜欢买反派的周边，你知道就是这些年来，因为就大家都知道我非常喜欢迪士尼，所以厂商其实会常常寄给我一些迪士尼的周边。那其实这些年来呢，已经有点对这些东西见怪不怪了，但唯有反派系列呢，是我至今看到还是会眼睛亮起来，觉得必须要收藏的。像这只 Ralph， 这只是我从宝琦那边A 过来的啦，他以前在迪士尼工作，然后就可以拿到很多有的没这样的小玩具，然后从那边 A 了一些反派的小东西。个人非常非常喜欢收藏杯子，然后我还有收藏这个坏皇后的杯子，还有这个 Ursula 的保温瓶，这个是我到现在都还是有在用的一个保温瓶。我不知道为什么反派的东西就让人会特别想要收藏。然后这个麦克风套，它是 Cruella 的。在继续新的影片之前，如果你已经开始喜欢这个影片，或是你跟我一样都非常喜欢迪士尼，爱追各种猎奇的社会议题，或是担心剧荒找不到好看的美剧，可以先按下订阅，加入我的宅宅秀宇宙，才不会错过更多新影片哟。To win, to fan my hate, a thunderbolt.其实来说呢，白雪公主里面的坏皇后 Evil Queen 几乎可以说是迪士尼传统电影里面的最具代表性的反派人物了。从她身上我们只能够知道她一心执着于当全世界最美的女人，那每天除了一直烦魔镜之外呢，就是疯狂的嫉妒这个白雪公主的美貌，还有想着要怎么去除掉她。说真的，以前的迪士尼动不动就想要把人家杀掉，真的是很暴力。那除了之外呢，就没有其他的背景故事了，甚至连一个名字都没有。但是尽管他的角色形象如此的单薄，却仍然在我们的心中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哦。他成功成为这个迪士尼早期的经典反派。之后几部电影里的反派们，像是睡美人的 Maleficent、 仙女奇缘的坏后母，也都承袭着类似的特征，把嫉妒啊、欺负这些讨人厌的特质发挥到一个极致哦。不止完美的衬托出公主的单纯善良，也呈现出呢公主们一成不变的角色面相。早期的公主们是很漂亮善良没有错啦，可是也真的
好无聊。在更后来呢，迪士尼开始更大胆的开发更多有特色的反派，像是基于权力还有王位的 Jafar 跟 Scar， 大肌肉恐怖直男，一天要吃很多鸡蛋的 Gaston， 还有不断被鳄鱼追杀的虎克船长，蛊惑艾丽儿，而且很会牛的 Ursula， 非常 sassy 的冥王黑莉斯。那这个迪士尼的黄金年代可以说是靠这些超级有记忆点的反派们所开启的哦。虽然这样说对主角们有一点点不公平，因为同时间主角们的特质其实也是发展了不少啦，也不再只是太过善良纯洁的公主们，但总觉得呢，因为主角就必须当好人做好事，在剧情的呈现上还是非常的绑手绑脚哦。相反的呢，或许是因为这些反派们可以坏得没有下限，才可以让这些幕后工作人员发挥出各种创意，甚至是黑色幽默在他们身上。那各种创意的角色收尾方式呢，也让这些让人又爱又恨的反派们有了漂亮的角色曲线，让他们成为电影里面真正走完一趟旅程的人。回到近代的迪士尼电影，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现在好像很少看到刚刚说的那些出色让人印象深刻的反派们了。我们好像没有办法像以前那样可以快速列举近代每一部电影里面的反派还有他们的特色了。那最近几年的迪士尼电影里面呢，甚至有很多部是根本没有反派的，让我们开始思考一个问题，为什么迪士尼反派渐渐的从大荧幕消失了呢？难不成未来的观众们都要习惯了一个没有反派的迪士尼世界了吗？先说，我不行，我真的太爱厄斯拉了。The solution to your problem is simple. 不知道大家想不想得起来，近期的迪士尼电影里面最让你印象深刻的反派到底是谁呢？或者是说，最后一个让你有印象的反派是谁？相信不少人呢，应该可以先想到这个《冰雪奇缘》里面的 Hans， 一个颠覆迪士尼王子形象的反派哦。Hans 令人记得的点呢，不是他有多作恶多端，也不是因为他拥有很迷人的反派魅力，他象征的呢，不只是迪士尼反派的革新，更重要的是他开创了一个反传统套路的路线，在故事的最后才揭露他的反派身份。那完全不同于这个迪士尼传统反派那种一出场就散发出嘿大家我坏人哦的那一种手法。这种叙事上的改变呢，带给我们的惊喜感，让我们对于 Hans 这个角色留下了深深的印象。不过类似这种反派揭露手法呢，其实也不新鲜啦，皮克斯电影呢在早期就很常使用这样的手法了，像是玩具总动员2里面的邋遢彼得，还有天外奇迹里面的探险家。但近期迪士尼电影里面呢，真的都比较没有那种从头坏到尾处处干涉利用主角的反派了吗？把时间往回推一点，2010年的魔法奇缘，天啊，这部电影居然已经12年前了。绑架我们可爱的公主 Rapunzel， 利用她头发的魔力变年轻的 Mother Gothel， 从一开始呢就坏到结束，被刺死的方式呢十分的 old fashion。这部电影可以说是迪士尼的一个大转捩点，不仅仅是划分出传统反派还有新反派们的转捩点，同时迪士尼电影也是从这一部电影开始才转为这个全 3D 风格的。那这部电影也是截至目前为止呢最后一部有童话故事根基的作品哦。在此之后呢，就迎来了迪士尼动画的大原创时代，出现了各式各样精彩的原创故事，却也在同一时间进入了一个我不要传统反派，可是我也不知道用什么代替耶的尴尬时代。 Still upside down here. Just need a little push. 在迪士尼迎来这个变革之后呢，虽然也产出了很多大众喜欢的作品，在票房还有评价上也都能够证明市场是相当可以接受迪士尼这些新故事的，甚至在奥斯卡入围项目的部分呢，也渐渐可以跟这个皮克斯并驾齐驱。相信很多观众还是一样跟我想问，我的反派呢？反派到底都跑去哪里了？为什么现在都没有那种让我们印象非常深刻的反派了呢？那就算这些后来的好故事、好电影里面，反派都有比以前立体的个性塑造，那不再像以前那样形象比较呆板、单一一点，但对于观众来说呢，这些反派的印象却是转向扁平了，甚至还有越来越免洗感的感觉。那最近几部电影呢，是连反派都没有的，难道现在这个时代反派真的都没有吸引力了吗？为什么要把他们从故事里面拿掉呢？
厘清这一堆问题之前，我们可以先从早期的文化历史脉络去切入哦。那早期不管是美国或是世界上的许多国家，主流价值观呢，当然还是歌颂这个真善美的价值嘛，大力鼓吹人性的正直还有良善，而且要尽量避免表现出自己负面的一面。那因此呢，早期的迪士尼反派大都是以这种价值观的反面来去塑造的，所以就会时常去结合各种非主流价值的刻板印象于一身。譬如说呢，这个迪士尼里面知名的坏后母恶人组，有白雪公主还有仙女奇缘里面为善母职的继母们，他们的角色呢严重违背了这个社会对母亲拥有的期望。那如果是单身女性的话呢，就时常会出现这个对于大龄女子的嘲讽还有妖魔化，被与这个恶毒疯癫画上等号。像是变身国王里面的伊斯玛，还有101中共里面的库尔拉，都是很好的例子哦。那早期社会对于性别光谱的不熟悉，还有性别包容的不够友善，更是将一些主流之外的性别特质加诸给反派的最大主因。譬如说这个小美人鱼里面的厄瑟拉，还有大力士里面的 Hades， 都是在诱骗契约的这个角色类型上呢，呈现类似于 drag queen 的形象，给早期的弱势群体呢贴上了一个大大的负面的标签。但同时呢，迪士尼电影里面也是存在着许多可以代表着社会眼光象征的歧视还有压迫的反派们，例如钟楼怪人里面的克劳德大主教，泰山里面的克里顿，风中奇缘里面的雷德克里夫，还有美女与野兽里面的贾斯顿，都是利用这个自身的权力地位大举正义之旗进行一个猎巫。那这些角色里面呢，我们会发现虽然以前迪士尼电影里面的反派大都是代表许多不被主流价值接受的价值观，那另一方面呢，迪士尼也认真刻画了受权力压迫的弱势，就像是反复进行着一场社会对话，在不同价值观的两端来回调整方向，找寻彼此价值中的平衡点。 I should have known you'd risk your life to save that gypsy witch just as your own mother died trying to save you. What?那早期这些反派的身上呢，我们其实都可以看出彼此的互相借鉴。在频繁创作和产出下呢，这些迪士尼反派也就不免俗的共用许多特征了。在个性方面，反派们大多拥有爱嫉妒、冷酷无情、争夺权力、恐怖阴森、善于操纵人心、利用弱者等等的，那明显和这个真善美背道而驰的特质。这一些反派呢，都在故事的丛林里面以最原始的恶性来得到自己想要的一切。那在外形方面呢，我们可以从很多反派的外形上看到社会对于非标准身材上的歧视哦。大多的反派要不是病态瘦，不然就是过度肥胖。我们可以看到许多早期的反派都是带着强烈的嫉妒心还有恶意诅咒的大龄女性，投射着不仅是年长女性的焦虑，还有社会对于这些群体的不友善。那另一方面呢，主流群体之外也是一大部分反派的重要特征，像是没有被邀请去派对的 Maleficent， 一个人住在冥府的 Hades， 独自跟两只鳗鱼住在一起的厄瑟拉，还有刀疤，还有土狼，他们象征着因为各种原因而被社会排挤的边缘人。而狮子王里面的土狼呢，甚至是以拉丁裔为幕后配音的哦。暗指着美国中下阶级的暴力负面印象，那背后呢，也隐约透露出早期他们对于少数族群比较不友善的这个社会价值观哦。之前我有跟 Lily 做过一支影片讨论为什么迪士尼的反派或是丑角都有口音这件事情，那有兴趣的人呢，就可以去看一下哟。最后还有一种特征是在很多反派身上都可以看到的，那就是失败的外来者。那其中一种极端呢，去呈现这个外来侵略者的方式，就是把人性的部分拔光，只剩下像野兽一样的凶残，变得完全不值得同情，来呈现出一种类似于兽化的形象。尽管在历史上这是一场不同族群之间的战争，因此只要尝试掠夺的角色，像是刀疤、甲方、单于、克里顿、约翰·雷德克里夫、洛克中校，都是属于这个类别哦。这些作品的部分呢，就反映出了帝国主义的自大和反省，以此来提倡反战、
尊重、包容等等的意识形态。我们不得不承认呢，很多故事之所以伟大，都是因为故事里面有一个伟大的反派。而身为扛起整个故事精彩度的这些反派呢，很可怜的是最后都只有两条路可以选。他们要不就是以各种离奇的方式死亡，例如最常见的就是从各种地方摔死，像悬崖呀、高楼呀、阳台之类的，那轰轰烈烈结束他们的生命。要不就是在故事的结尾被收编成快乐的小伙伴，像是星际宝贝、星影岛、熊的传说都是握手言和的好结局。那很巧的呢，这些反派被收编的案例还都是迪士尼的原创系列哦。那不管这些反派的收尾方式是如何，不可否认的是，他们的出现都赋予了早期的迪士尼电影满满的生命力。接下来我们来讲讲比较近期的反派们。刚刚有讲到2010年的魔法奇缘担任了传统反派和新反派的转捩点，那这个 Mother Gothel 呢，他是近期最后一位传统反派，随着他摔下塔，烟雾式下线，迪士尼的童话故事题材呢也跟着结束了。之后迎来的就是2012年的原创电影《无敌破坏王》。在这部电影里面呢，我们开始看到了反派的转化。在故事中的主角 Ralph， 他本身就是这个电玩游戏里面的反派的设定哦。那让电影的传统公式呢产生了翻转，故事的核心呢就来到了这个主角他身为反派的自我价值认同问题。那本片真正的反派糖果王是一直到最后才揭露他的反派身份的，而且比起单纯当一个反派，糖果王呢，他更像是一个点醒主角 Ralph 不要去重蹈覆辙的角色，重申不要去干涉其他游戏的行为。那隔一年呢，2013年上映的《冰雪奇缘》也有一样的 combo 哦。这个拥有自我价值认同危机的女王 Elsa， 搭配被叙事隐藏后期才揭露身份的反派 Hans。接着呢，在2014年的大英雄天团的卡拉汉教授也是走一样的路线的反派。那这些新反派们呢，就成为电影后半的爆点。虽然在剧情的推动上呢，还是不可或缺，但相对于传统反派，他们已经不再占有全片的重要篇幅了。那这种第三幕揭露和反套路的手法呢，可以说是借鉴自这个皮克斯啦，让电影具有惊喜感的同时呢，也不会去抢走主角的风采。但是这个反派到底是不是每次都可以塑造成功，就是见仁见智了。从此之后呢，被叙事隐藏的反派成为一个明显的转化指标，反派不再从头到尾都跟主角对立，这故事重点呢也变成主角自身的价值观的取舍，而不是彼此之间的对立还有抗衡。那由于这种故事里面的危机呢不再需要由反派来造成，迪士尼可以花更多的篇幅去刻画主角的内心状态，描绘主角的自我认同、社会族群还有价值之间的相互冲突，甚至是大自然之间的和谐共存。在提倡要好好的照顾自己与多元文化的现在呢，解开过去传统的枷锁变成迪士尼的优先要务。反派不再具体，而是转而以一种象征性与教育性的方式呈现。在更之后的电影里面，可以开始看到迪士尼逐渐将反派舍弃的趋向。《动物方程式》里面呢，羊咩咩市长他虽然是主谋，但电影重点是社会上种族对立的课题。那在《无敌破坏王2》里面呢，故事里面最大的危险是 Ralph 具现化之后的心魔。在《海洋奇缘》里面呢，反派甚至不再是人类的形象了，而是一种人类触怒大自然之后大自然的反扑。在《寻龙使者》拉雅、《冰雪奇缘2》里面，族群之间的和解还有历史伤痕的修复，成为主角们必须去承担的因果。没有对错之分，没有绝对的善与恶。那最近写的一部呢，就是今年奥斯卡最佳动画长片《魔法满屋》啦。家族群体中的规训，家人之间的不谅解，对彼此的期望，随着剧情的推进推叠，变成了家庭破碎崩塌的原因。但最后呢，整个家也因为女主角 Mirabelle 还有外婆之间的相互理解、接纳而重建。整部电影里面没有任何的反派，却用了家庭里面不同成员的视角还有价值观，编织出一个完整的故事。从这些近代作品里面，我们可以观察到迪士尼正试图透过每一部电影去扩大讨论不同的议题，尝试去描绘现代的社会氛围，质疑传统的家庭价值，着重于这个个人的内心成长，重视人类大自然的和谐关系，
鼓励不同群体放下成见，最后是多元文化以及女权意识的提升，不再加诸各种负面刻板印象与主流审美之外的女性与少数的群体身上。那虽然有一定部分的观点会认为说呢，没有这些过往刻板印象的反派会让反派失去魅力，不再有挑战性，也让故事变得无聊，但我觉得这应该只是一个过渡期啦。虽然呢，迪士尼现在将内心成长视为当代最重要的一个课题，导致超级大坏蛋不是主要的设定目标，但相信我们还是可以期望未来会出现兼具议题性又具代表性的迷人反派。例如在皮克斯的电影里面呢，各个有悲惨故事的反派依旧可以成立，依旧迷人。近期的迪士尼电影里面，我们已经很少看到像以前那样一出场就让人恨得牙痒痒的反派了。故事线也跟刚刚讲的一样，不再是以主角去打败反派为最终的目的，叙事方法从以前的解决人物转变为现在的解决事件，而事件相较于单一个反派更能够延伸出零零总总的议题来发挥。那故事们的重点呢，也从这个 happily ever after 转为修复各种关系，不仅仅是与他人的和解，很多时候呢，主角在故事的结尾也终于可以学会跟自己和解，其实也是另类的 happily ever after 啦。而这些电影里面，因为没有了大反派，通常会选择让主角自己去犯错、冒犯或是伤害他人。在某一个层面上呢，也提醒了我们在别人的故事里面，也很有可能是别人的反派这样的课题。让我们在错综复杂的网状关系里面去思考我们与他人之间的关系。尤其呢，这个在近期的反派真人电影里面更能够去体现这件事情。这些电影让观众可以更设身处地去同情反派的身世，还有他们这个角色的脉络，代表着我们其实有能力去接触、去体谅我们不熟识的人或是群体，不把别人视为反派，也不要让自己成为他人的反派。大家心目中最喜欢的反派是谁呢？最喜欢的反派特质又是什么呢？我们可以好好的想想，我们心中期待的反派究竟需要拥有怎样子的特质？他们该如何被定义？又是否有存在的必要性呢？之后，我今年非常想要破30万订阅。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请帮我按下订阅。如果不喜欢的话，哼，就没关系，我们就下次影片见了，拜。